有人曾说，年轻人爱上闽南语歌曲，或许是因为温丽友。2013年，温丽友在歌唱大赛里一展歌喉，也因此受到蔡小虎的大力推荐加入公司，并在公司的安排下和龙千玉对唱《今年冬天特别冷》，而逐渐受到歌迷的注意。2009年，他更是获得第20届金曲奖最佳台语男歌手奖。出道多年的温丽友，鲜少有负面消息，一直给人不错的印象。不过早期的他却经历了不少的磨难，甚至还患上了抑郁症。那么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今天便给大家分享台语歌王温丽友的故事。时隔多年，台语歌王温丽友重返歌坛，这次为了给歌迷惊喜，首次挑战电音舞曲。近来常常跑宣传的他，前不久更是罕见开直播与歌迷互动，但过程中只见左眼和脸部不时抽动，让粉丝担忧是否健康亮起红灯。对此，他也直接公开罹患的症状。原来他自小就有干眼症，而且是天生的，十几岁时到彰化一间眼科就医，当时他询问医生是否有办法改善，没想到医生一句你这是绝症让他吓傻，这也导致他长年都得准备人工泪液和眼药水，不能太过疲惫。2022年，温丽友迎来47岁生日，他在社交平台上曝光生日愿望，许愿瘟疫快快退散，还给我们过去安居乐业的日常生活。唱片公司豪记透露，因为先前眼疾的报道，还有厂商找上温丽友代言，称目前有3-4间厂商送保健食品给他试用，甚至有很多歌迷提供偏方给他，让温丽友倍感温暖。他也强调自己会多多休息，随时注意眼睛的状况。由于近来瘟疫的持续，温丽友提及有不少安排好的活动都因此延后或取消，让他无奈表示日子过得比以往艰辛，但也希望经过这次瘟疫能让大家有所启发，像是赚的钱要好好存下来使用，毕竟天有不测风云。至于歌迷期待许久的演唱会，2021年，公司曾透露正在申请小巨蛋的档期，预计很快就可能再次公蛋。当时温丽友开心地表示很期待再次迎接挑战，也对粉丝感到抱歉，这一等就是4年之久。不过如今瘟疫持续不断，他表示得等瘟疫趋缓再办，毕竟还是要顾及所有人的健康。2021年，温丽友和龙千玉、孔锵、孟庆儿等好友一起为公益发声开唱，前往高雄出席台湾爱与希望国际关怀协会爱心晚会，参加义卖募款。然而龙千玉却十分心疼，透露好友温丽友其实是带伤唱歌，敬业精神让人非常佩服。据 Eataday 报道，温丽友在台上带来一连串经典歌曲，坚持、我问天等，还让粉丝朋友点歌继续献唱。黄昏的故乡及手中情，太久没见到粉丝们的他开心地与大家合唱，完全忘记自己腰部、背部的伤以及不能久站的医嘱。对此他笑说，体会到健康的重要，感谢大家关心，医生有叮嘱多休息，慢慢会康复的。原来温丽友之前和朋友一起登山时，因为道路太滑不慎跌倒，由于伤及背部和腰部，连上下床都举步维艰，也无法久站。但一想到要为弱势儿童发声，温丽友不忍临时拒绝，也有感而发说，心情很沉重，父母亲是小孩无法选择的，小孩是无辜的，因为生活压力等因素就把孩子当出气筒，幼小的心灵创伤是一辈子的，很难愈合的。不过温丽友的歌手生涯并非一帆风顺。温丽友出生于台北新庄，小时候父母生意失败，他被寄养在彰化县秀水乡与外公外婆一起生活。温丽友儿时与母亲感情较好，与父亲则较疏离，母亲发现他有音乐天赋想给予更多培养，但由于经济的原因只好放弃。当时温丽友要帮助父母负担家里的生计，而他也在隔代教育下变得郁郁寡欢，沉默少言。之后他跟随父母搬到彰化市。国中毕业后，温丽友白天在铝门窗工厂上班，晚上就读于彰化师范大学并担任乐队指挥。高二时他在同学庆生会上展现出好歌喉，于是参加校内歌唱比赛夺得第一名。父亲也看出了儿子的歌唱天赋，
于是帮他报名歌唱训练班，每天受训八个小时，悄悄开启了温丽友的歌唱生涯。1995年5月，温丽友参加三立卫视21世纪新人歌唱排行榜社青组比赛，卫冕十冠后竟然败阵下来，观众不忍心他离开，于是要求再给他一次机会，这也让唱片公司有意签约，但却因他要当兵而暂时搁置。1997年退伍后，温丽友在大旗唱片旗下艺人合唱经典曲专辑中出世提升，第二年推出首张个人专辑，专辑中还有与雨天和陈亚兰对唱，宣传期间雨天更陪他一起跑宣传，但首张专辑并未受到青睐，为了生计温丽友只好先放下梦想，转行卖大闸蟹销售保险，当时穷到一餐只能吃一个7块的茶叶蛋果腹，长期低潮失智的情况下，温丽友越来越沉沦，7年都过着借酒消愁的日子，把自己搞得不成人样。直到某天深夜回到家，看到妈妈躺在沙发上等她回来，还准备海鲜汤帮她补身体，看到这一幕，温丽友忽然听到有个声音在骂她，你现在在干什么？瞬间感到惭愧与自责，认为自己太不孝，从此之后大梦初醒，继续在歌唱领域奋斗。上天不负苦心人。2003年，蔡小虎偶然听到温丽友上歌唱节目，对于他的声音颇感兴趣，本想直接签下他当艺人，但后来还是决定把他推荐给豪记唱片。2005年，温丽友在豪记唱片发行的首张专辑《妈妈的背影》《离异》《坚持》《送行》等曲走红大街小巷，时至今日在台语歌坛传唱度极高。2009年，温丽友以《行棋》专辑获得第20届金曲奖最佳台语男歌手奖。今年年近半百的温丽友已单身多年，直呼不敢算了，度日如年。现在对于爱情也看很淡，他感叹过去总是把工作放第一，以前忙到都忘了自己几岁，加上他自认在适婚年龄30岁时不红，经济状况不稳定，没想过要恋爱结婚，直到现今演艺事业有成绩，却又遇不到有感觉适合的对象。温丽友演唱会邀黄思婷当嘉宾，两人送上重口味当众玩亲亲，连二姐江蕙都猜测感觉这对来真的。温丽友跟黄思婷同门，两人穿过婚纱拍 MV， 因此被外界送作堆。前晚温丽友在台中开唱，黄思婷名正言顺当嘉宾，还花10万元制装，让温丽友惊艳不已。俩人特地挑选 KTV 必点嗨歌《今天我要嫁给你》和《爱情现实 P》。黄思婷自称是舞蹈残障者，练舞时常会同手同脚，为了不输温丽友，费尽苦心练舞。他们上台尺度大开放，又是摸脸又是搂腰，公开嘴对嘴玩亲亲，现场观众大喊在一起在一起，气氛飙到沸点。这对才子佳人玩很大，将会在博客留言，这对感觉来真的，两位实力派歌手同时发新专辑，请多支持。温丽友演唱会4月21日将移师高雄巨蛋开唱。歌手黄思婷与认识8年的师弟温丽友平时感情好，两人都单身又唱台语歌，常被歌迷凑成对，甚至有人送上新台币3600元红包，指明参加两人婚礼。他们约定2年后都单身就考虑结婚。温丽友在8年前加入黄思婷所属的唱片公司，成为他的师弟。最近刚推出新专辑《爱的证据》的黄思婷表示，他跟温丽友是无所不谈的好朋友，常分享心事。37岁的黄思婷表示，妈妈最近频频催婚，跟他说到这个年纪有人要娶就赶快嫁，让他开始担心终身大事。温丽友也说，人生中若没有结婚生子就不圆满，最近被朋友的小孩喊叔叔，让他动了成家的念头。黄思婷表示，也许因为与温丽友年龄相当，都唱台语歌又多次合作，常被双方歌迷凑成对。温丽友补充，他的歌迷甚至送上3600元的红包祝福，指明参加他们的婚礼。因为太常被误会，黄思婷干脆跟温丽友说，若2年后男未婚女未嫁就考虑跟他结婚，但他很不给面子，回答的口气很不情愿，
让黄思婷忍不住娇嗔抗议。温丽友随即正色表示两人是很好的朋友，当年他刚进唱片公司全靠黄思婷带着四处作秀，最近的个人巡回演唱会他除了一口答应当嘉宾，还发挥选举功力四处替他催票。张思婷这次发片，温丽友比他还高兴，祝福黄思婷能有好成绩。